如果用航海去形容人生，总有人一帆风顺，但是你遇到的是惊涛骇浪，有人随波逐流，你偏偏逆流而上。即使是这样，你说你依然会一直盼望前面有一座小灯塔为你引路。迷茫于思海，寻觅避风塘。新郎哥先，新郎哥紧唔紧张啊？喂，好紧张啊！系啊，就知咩啊？就知紧张啊！在旅途中不见光，遥望那深不见底的远方。假使爱情还未给答案，回神便专心我的工作，却无力。若成年路太重，洗刷我的童真，不肯说谎。多少场黑暗障碍幽禁，亦能捱过去。多少场挑战给我施压，仍未见粉碎。小灯塔藏心里，有盼望无顾虑，淋着人生的雨水。在上面躲住，要太阳晒嘅时候就晒我先啦，落雨嘅时候淋我先啦，行雷嘅时候劈我先。我请在场各位见证，我萧润邦愿意娶你江玲为我嘅。萧润邦。今年是我们认识的第十一年，在过去这十年里面，我们在各自人生里面不停地经历，不停地学习。我很感激的天，在我对这个世界觉得很绝望、很灰心的时候，将你以另一个身份出现在我身边。我很记得有一天我曾经问过你，其实你生得这么高大，是不是为我挡风挡雨？你说不是，你是为我挡子弹。而且我在我人生里面，我做错了很多的决定，但是有一件事我很肯定，今天我选择嫁给你，是我生命中最无悔、最正确的选择。我肯在座各位见证，我江玲愿意嫁给萧润邦，为我的合法丈夫，并在一生之中对你永远忠心不变。好恩爱啊！嚟嗰啲，生仔啊！快啲生个包出嚟啊！究竟当苹果遇上生煎包会做咩？苹果馅嘅，应该表。